在冰箱里放一个口罩，多用太厉害了，一年还能为我们省下不少费用。用过的人都说好，学会之后你也赶紧放一个吧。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冰箱。随着科技的进步，冰箱已经走进了我们千家万户。冰箱确实是为我们生活解决了很多麻烦事，比如食材保鲜，把食材放进冰箱里，能让食材存放的时间更久。冰箱确实给我们带来了非常多的方便，但是带来方便的同时，也给我们带来了非常多的麻烦。具体带来的有什么麻烦呢？第一，冰箱异味大；第二，冰箱湿气大；第三，家中的冰箱越用越费电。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，把冰箱的这3个难题通通解决掉。下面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说一下冰箱湿气大的原因，大家会看到我们买回来的食材放到冰箱里，如果把食材装到保鲜袋里，保鲜袋内部有非常多的哈气水，如果这些食材我们直接放进冰箱里，这些哈气水就会进到冰箱里，就造成了冰箱里面湿气大。如果冰箱里面湿气大，我们放到冰箱里的食物就很容易腐烂变质，失去原来的味道。解决冰箱湿气大非常简单，只需一招就可以，只需准备一卷卫生纸，把卫生纸放进冰箱里。大家都知道卫生纸的吸水性特别好，可以吸附冰箱里多余的水分，让家中的冰箱1年4季保持干燥，我们再放到冰箱里的食物就不容易腐烂变质了。再就是第2个难题，冰箱异味大。如果说我们冰箱里放的食物特别多，食物放久了就很容易腐烂变质，产生异味。如果说冰箱里产生了异味，我们放到冰箱里的水果了、食物了，就失去原来的味道，在吃食物或水果时就没有之前那么甘甜了。解决冰箱异味也非常简单，只需一个口罩就可以。下面看一下具体是怎么做的吧。先用剪刀把口罩的一端剪开，剪开之后口罩就形成了一个网兜，因为口罩透气性特别好。接着找出家中的茶叶，把茶叶倒进口罩里，接着用剪下来的皮筋把口罩包捆扎一下，这样一个去异味的香包就做好了。我们可以把香包放在冰箱里。大家都知道茶叶去异味的效果特别棒，茶叶可以吸附冰箱里的异味，只要冰箱里没有异味，我们再放到冰箱里的食物就不容易变质了。放到冰箱里什么样，拿出来还是什么味道，让你家中的冰箱1年4季都没有异味。如果大家感觉茶叶受潮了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在太阳下暴晒，晒干之后再放到冰箱里，让你家中的冰箱1年4季都没有异味。再就是第3个难题，冰箱耗电高。为什么家中的冰箱用上一段时间耗电越来越高了呢？首先跟室外的气温有关系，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，我们冰箱的压缩机就会频繁工作，只要冰箱的压缩机工作，冰箱耗电就会变高。解决冰箱耗电高也非常简单，只需一招就可以。如果说我们在家中炒菜时都少不了放肉，这时我们就可以把冰箱冷冻室里的肉放到冰箱的恒温室里，只需早上我们把冻肉放到冰箱的恒温室里，肉在解冻的过程中会吸收周围的热气，会让冰箱恒温室里一直保持低温，冰箱的压缩机就不会工作。等到中午或者是晚上我们回家做菜时，肉正好解冻好了，我们也不用耽误时间解冻肉，拿过来直接切就可以。等我们把肉切完之后，再把肉放到冰箱的冷冻室里，反复的循环，1年可以为我们家中省下不少的电费。如果说您不吃肉的情况下，只需1瓶矿泉水就可以解决。我们把合成的矿泉水瓶装满清水，然后放到冰箱的冷冻室里，让它冷冻4个小时，水就会结冰。等水结冰之后，我们就把矿泉水瓶拿出来放到冰箱的恒温室里，冰在融化的过程中也会吸收周围的热量，让冰箱的恒温室一直保持低温，冰箱的压缩机就不会工作。如果说您在家中使用冰箱时也遇到了这些问题，赶紧把它解决掉吧。大家学会之后赶紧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或家人，让他们也把冰箱的这些难题通通解决掉。